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受到中国内蒙古地区沙尘暴的影响，最近台湾天空其实都雾茫茫一片。最严重的时候呢，连在台北市区都看不到101大楼，那过敏的族群当然也就纷纷戴上口罩了。其实中国空气污染严重也不是新闻啦，但是以全世界来说，这2年是南亚国家的空气最差。11月3号，印度德里的空气品质指数到了危险的等级，连当地官员都说像毒气室一样。那除了能见度极低，影响超过30个航班，政府也宣布学校停课，并呼吁民众尽量待在家里，紧闭门窗。那到底全球空气品质最糟糕的国家是哪几个？他们的空污为什么这么严重？难道没有办法改善吗？空气品质指数 AQI 是很多国家使用的空气品质评量系统。那其中监测的污染物包括常常听到的细悬浮微粒 PM2.5， 还有一氧化碳、二氧化氮、臭氧、挥发性有机物等等。那 AQI 的数值越大，空气污染的状况就越严重。一旦超过100，就可能对敏感族群造成健康上的危害。那200以上呢，就是所谓的紫爆。在这么多种污染物当中，哪一种最危险呢？2018年，世界卫生组织估计，全球平均1年因为室外空污而死亡的人数高达420万。而造成高死亡率的主因就是近10年来明显增加的 PM2.5。那根据2018年 IQ Air 监测资料，全球 PM2.5 的平均污染状况在南亚地区就最惨，排名第1的国家是孟加拉，巴基斯坦第2，印度第3。那印象中雾霾问题很严重的中国，则是排名全球第12。那除了最直接的污染物排放之外，空污程度也跟气候有关。例如冬天的时候呢，冷空气会阻挡污染物发散，再加上燃烧燃料取暖的需求，所以空气品质通常会比春夏要糟糕。反过来说，在春夏2季，氮氧化物和阳光作用之后会产生臭氧，臭氧浓度会比秋冬高，也会影响呼吸道的健康。另外呢，大环境里面的气流和风向也可能会把境外污染带到国内，可以说是防不胜防。这么多污染物是怎么来的呢？其实工业发展一直都是主因。18世纪就开始工业革命的英国，因为大量燃烧煤炭加上湿气重，在1952年的冬天就爆发了伦敦大雾霾的悲剧事件，夺走超过4000条人命，才促成了后来1956年干净空气法的诞生。同时呢，也慢慢的进行产业转型。话说回来，目前世界上还有很多发展中国家的空气深受工业发展影响，像中国从1970年代末期开始发展现代化的工业，空污也就跟着恶化。特别是干燥沙漠化的新疆和以钢铁、煤炭业为主的河北。伯克莱大学2015年的研究评估，中国每年有将近160万人死于严重的雾霾。那北京当局曾在2014年宣誓要向污染宣战，要求所有城市至少要降低10%的污染，北京更要降低25%。那透过限制车辆、电厂减碳、关闭煤矿厂、推行煤改气等方式，在4年内就成功将城市地区的悬浮微粒平均浓度降低了32%。那虽然数字是明显下降，但有学者仍然提醒，因为雾霾情况其实会随着季节而变化。一时舒缓不代表问题已经根除，还需要更长时间的努力和观察才行。那除了工厂的烟囱和车子排气管之外，其实发展农业的污染可能还不亚于工业哦。印度就有一大部分的污染来自于粮食的耕作。在1960到70年代，印度政府为了解决国内的缺粮问题，发起了绿色革命，引进产量比较高的小麦和稻米品种，让印度的东北部就变成了国家的粮仓。印度的农作模式因此改变，为了达到最高的产能，北印度的粮食耕作时程就变得非常密集，除了造成超抽地下水之外，也会放火整地，就是把收割之后田里的稻杆直接烧掉。那每年冬天，北印度就有超过200万位农民放火整地，燃烧面积达到800万公顷，就造成严重的空气污染了。那很多国家其实都立法禁止任意放火烧田，印度也有类似的法规。
其实还可以直接用卫星来定位案发现场，根本是超好抓的。但是呢，政府执法却不积极，这是因为用火整地其实是最便宜的做法。如果禁用的话，农民就得购买昂贵的农具来处理，形成一大负荷。那在人民不愿意配合情况之下，其实官员也不敢跟选票过不去。那目前虽然政府有筹措基金来补助农具的购买，但其实还不足以因应完整的需求。इंटरव्यूअर ने कहा था कि सस्ती जो मशीनरियाँ 2 किले 2.5 किले 5 किले वाले को जो सस्ती मशीनरी फ्री में दे, जहाँ इसको प्रबंध करे पंजाब सरकार, तो पराली को ले जाए। ना मशीनरी का प्रबंध किया, ना और कोई प्रबंध किया। 比起印度放火整地，为了种植经济作物而开发森林进行刀耕火种的印尼，更直接呢是可以说从地球的肺脏开刀，让世界级的热带雨林就一夕之间成为东南亚最大的烟囱了。刀耕火种意思呢是以砍伐或焚烧森林来取得耕作地的一种古老的开垦形式。这种做法成本低，执行起来又简单。那虽然印尼的法律明文禁止，但是因为政府没有严格监管，还跟大财团官商勾结，所以放火烧林的事件就层出不穷。特别是每年7到10月的干季，雨林就时常发生森林大火。那官方调查显示，99%都是黑心商人为了取得耕地而蓄意纵火，结果不止直接造成空气污染，还让可以调节全球气候的雨林面积缩小。灾情甚至会随风蔓延到周边的国家。例如今年9月，婆罗洲发生近几年来最严重的霾害，造成至少2人死亡。那经常遭到印尼空污入侵的邻国马来西亚和新加坡也无法幸免于难，空气品质就严重下滑之外，还传出学校停课、航班取消等灾情。那虽然东协有在密切监测东南亚的森林大火，也曾经发起打击跨境霾害的合作计划，但是呢，基于不干预内政的原则，东协其实没办法对印尼政府提出任何制裁。除了法规依然禁止之外，印尼政府目前尝试以人造雨提升灭火的效率。不过呢，因为雨林的土质富含泥炭，容易让大火闷烧长达好几个月，空污问题呢就难以根除。那其实讲到雨林，还记得8月份的亚马逊森林大火一度获得全球媒体的关注吗？其实这场危机现在还在持续中。今年1到9月，巴西境内的亚马逊森林火灾数量其实比去年同期多了41%，背后原因也差不多啦，包括政府的执法不彰、业者违法开发等等。那世界卫生组织估计，每年全世界有700万人因为暴露在空污微粒中而死，而且多半集中在亚洲和非洲。这个数字超越因为战争、艾滋、疟疾而死的人数总和。联合国就因此呼吁，空污已经不是环境问题而已，更直接威胁到人类的生命和健康权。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最后来看一下10月底的印度排灯节，也称为印度新年，是当地年度大事之一。家家户户会打扫家里，还有点灯和释放烟火来迎接财富女神。那通常每年排灯节过后呢，空气中的 PM2.5都会暴增，所以今年德里市政府准备了雷射灯光秀，希望减少燃放炮竹，让年节的空气更清新。哦，对了，下礼拜4 11月14号，关键评论网和 Line Today 合作的系列影片即将在这个频道播出哦。内容也是围绕在国际话题上，可是跟大风吹的调性呢又不太一样。希望大家看过之后告诉我们你喜不喜欢。另外，下礼拜的会员专属直播呢，时间会定在星期2的晚上8点，主题就跟上次不太一样，会围绕在最近的趣味时事。看到这边呢，如果都还没有跳走的观众，我要先谢谢你。那如果你也想收看专属直播，可以考虑呢，像这边翁义顺、周宣厚还有子玲里3位干爹干妈一样加入会员。当然啦，不加入也不影响权利，平常的影片通通都还是看得到啦。